第九题，子豪使用直尺测量铅笔的长度，测量结果计为 9.0 公分。请问他所用直尺的最小刻度为下列何者？我们说过，如果我们写出了正确的测量值，最右边的那一位就是所谓的估计值，前面那一位就是最小单位。我们写了 9.0 公分，所以这个零就是最右边的一位叫做估计值，而前面这一位呢就是所谓的最小单位。这个9在个位数，它的单位呢就是公分，所以它的直尺的最小刻度呢就是公分。第九题问我们说，请问他所用直尺的最小刻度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1公分。